欢迎收听《我当鸟人的那几年》第218集。此时此刻，张世飞的心中真的很希望这十五是有灵魂的。他背负的伤痛太多，如今真正的解脱了。他最后说看见了自己的父母，到底是真的还是只不过是他的梦境呢？当然这也都不重要了，纵使他造孽半生，但此时也得到了应有的报应，既然已经死去，仇恨之流自然也就跟着烟消云散。张世飞坐在那里，望着卵妖十五的身体慢慢的化成点点白光，最后只剩下了一地的妖卵结晶，就好像是个小土堆一样，好大的一堆呀，散发着妖艳的光芒。张世飞能够感觉得到这些妖卵结晶所散发的妖气，他叹了口气，心里想到，就他妈为了这玩意儿断送了多少人的幸福，如果有力气的话一定要把他们全都给毁了。当然了，前提是如果有力气的话。张世飞此时感觉到自己的身体仿佛就是一具空皮囊，刚才起身走的那几步竟然把所有的气力都用光了，以至于现在起身都无法做到。崔先生和易新星同样如此，更不用说那已经昏过去的李兰英。不过现在的他们也就放心了，按照常理来说，现在的他们甚至可以算得上超常的完成了任务。现在整个人间就剩下了两只卵妖，一个半死不活的燃溪，还有一个是被天雷劈了个五分熟的老牛排初一。张世飞松了口气，他刚想转头问崔先生接下来怎么办，可就在这时，他面前的那些卵妖结晶忽然齐刷刷地抖动了起来。我靠，怎么回事？张世飞心中一惊，只见那些妖卵结晶不停地颤动着，就仿佛是有生命力一般。张世飞当时张大了双眼，心中想到，难道这些玩意儿又活过来了？不会吧，还让不让人活了？要知道现在的世飞张浑身上下只剩下了腿肚子转筋的力气了，别说是高级卵妖了，就算是一个三岁孩子往他脸上撒尿他都躲不开呀，就算是一个小碎崔也能够一边喝着茶水一边把他打败。如果这些卵妖再次活过来的话，他们无疑都是死路一条。但事实上张世飞多虑了，这些卵妖结晶并没有活过来，只见这数百枚的妖卵结晶抖动了几下以后，竟然嗖的一下飘了起来，并且向张世飞右手边飘去。张世飞下意识的转头，只见那缺了个胳膊就跟独臂神尼欧阳克一般的初一正吃力的抬起手臂，显然这是他搞的鬼。没办法，现在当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了，张世飞已经没有气力再站起来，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那初一将这些妖卵结晶吸到了自己的身边。不过这初一看上去比张世飞还要惨，似乎释放这些妖气已经要了他的半条命，他现在就像是被吃了颗手雷的反恐精英似的，没命地喘着粗气，看来这是他所剩下的最后一丝妖气了。毕竟天雷不是闹着玩的，就在张世飞不知道该如何是好的时候，那不远处的崔先生疲倦地说道，放弃吧，你们已经输了。崔先生的语气很平静，他很清楚到了这一步，燃溪一会儿已经没有了翻身的余地，尽管大家现在都半斤八两，但是事实的确如此。没那么容易。只见那初一把自己那好像袍子似的上衣衣领扯开，那些妖卵结晶尽数钻进了他的前襟之中，只见他对着崔先生喘着粗气说道，只要我。你是嫌自己命长了？崔先生叹了口气，也不看看你现在自己是什么德行，如果你吸收这些妖卵结晶的话，只有一个结果，那就是自爆，当然我们不会阻止你。崔先生说得很对，初一也明白自己现在这副残躯如果要吸掉这些妖卵结晶的话一定承受不了，这一举动无疑跟自杀没什么区别。他顿时没有了言语，只见他喘息了一会儿才对着崔先生说道，可是你们也没有赢。崔先生浑身乏力，但是脑子却清醒得很，只见他对着那初一笑了一下，哼，是啊，
可如果你不现在杀了我们的话，我保证你们很快就会死，整个东北的野仙都在追杀你们。问一下，你现在还有力气动手吗？你初一顿时语塞，确实刚才受了一击天雷之后失去了一条臂膀不说，现在全身都在麻痹，即使刚才那一丝的妖气也是他使出了吃奶的力气才强行聚起来的，按照现在这个状态估计没个一两天就根本无法复原，而眼前这些人类的恢复速度却超出了他的想象。不负责任地说，就是那个张什么的，也许他自己都没有发现，用不了两个小时他就差不多能够站起来，到时候该怎么办呢？难道就这样等死吗？该死啊！初一紧锁着眉头，他不甘心，真的是太不甘心了。本来他打算着等那些没脑子的都拼得差不多了，不会再有什么岔头的时候再出手杀了这票人，可是没想到任凭自己千算万算却还是没有算过老天，这一雷差点没把他给劈死，哪还有什么力气反抗了？等着也是死，逃跑也是死，难道老天爷真的要绝我卵妖一族吗？一时之间初一再也拿不定主意。可就在这时，一个悦耳动听的声音传来，正是那燃溪。初五当真是实现了自己的诺言，直到死也保护着燃溪。由于妖火以及那初一替他挡了天雷的关系，燃溪只是被弹飞了出去。他现在的体型庞大，肚子里面似乎都是水分，所以并没有受到什么实质性的伤害。经过了短暂的调息之后，这燃溪竟然挣扎地抬起了头，只见他对着那初一说道，小一，我们走。母亲。初一见到燃溪醒了，顿时心中大喜，可是这份喜悦没持续半秒钟，他又变得忧心忡忡。他本来以为这燃溪还会有后招，但是他看这燃溪确实已经没有了妖气，所以才有些担心。母亲说要走，去哪儿呢？天大地大，试问以后哪儿还有他们的容身之处啊？崔先生见到燃溪竟然挣扎着站起了身，不由得有些惊讶，心道百足之虫死而不僵啊，这个老妖怪确实有些本事，都这样了竟然还能站起身。不过他依旧没有怕，因为他感觉得到即使这燃溪站起来了依旧是个废材，估计一块石头都能绊他一个跟头。见他说要跑路，崔先生也没有阻拦，只是对着他说道，今日我们的决斗应该怎么算？那燃溪颤抖的转身，然后对着崔先生说道，平手。平手？崔先生虚弱的一笑，你可真能开玩笑。这样吧，我给你指一条活路，现在这蛇洞山你也待不下去了，如果你能够改过自新，到深山老林里面独自修炼，不再染指人间的话，那我可以不通知那些野仙。初一望着燃溪，崔先生的话让他很惊讶。说实在的，纵然是能够窥探人思想的他，此时也搞不懂崔先生的葫芦里到底卖的是什么药。现在他们已经占了足够的优势，哪有不乘胜追击之理啊？为什么他要给我们留活路呢？以一个妖怪的思想，自然是不清楚崔先生的意思了。其实崔先生一直就不主张滥杀妖怪，只要不作恶的话，即使在城市里面遇见了，崔先生也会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因为崔先生觉得，既然是有生命的东西，只要不威胁他人的安全，人和妖怪都有活下去的权利。如果滥杀无辜的话，那人和妖怪还有什么区别呢？而且有的时候，崔先生反而更愿意跟鬼神打交道，因为起码他们的目的很单纯，反而比有些人类要实诚得多。张世飞在崔先生的店里面打工，虽然年纪差不了几岁，但是崔先生在张世飞的眼里啊，无疑就是半个师傅。崔先生的思想张世飞懂的，张世飞明白上天有好生之德，崔先生这是不想赶尽杀绝。虽然张世飞有些不赞同这一观点，但是他也没办法，要知道人和人的观点都是不同的，因为自己的观点而去诽谤别人的理论是一种很幼稚的行为。张世飞现在成熟了，所以他没有言语。独臂初一依旧望着燃溪，他的眼神之中又出现了希望，他确实很期待燃溪同意，要知道这可是千载难逢的机会啊，就算你不情愿也要先答应下来保住命再说。虽然现在不清楚那个人类说的话到底是不是真的，
但是也必须要答应，傻子才不答应呢，这样才有活路啊。可是初一哪里想到，这然熙还真就没有答应。只见然熙用着极度疲惫的声音说道：谢谢，但是用不着，谁都不能改变我的计划，所以我无法答应你。初一再也无法强装淡定了，只见他张大了嘴巴望着然熙，恐惧的想到，怎么会这样呢？他怎么会不答应呢？我的老娘啊，你这不是傻吗？崔先生也皱了皱眉头，很显然他也没有料到然熙竟然会如此干脆的就回绝了这一绝佳的机会。崔先生心里想着，到底是什么让这个妖怪如此的执着呀，甚至是连谎话都不愿意说呀。崔先生明白，不管是人还是妖怪，心中都有自己最宝贵的东西，这个东西可以是一件物品，也可以是一种生活的态度，更可以是一种价值观，这是心中无价的东西，甚至不可以让任何的瑕疵玷污。到底那然熙想通过这逆天的阵法来得到或者达成什么呀？不过既然这然熙已经把话给讲死了，也不是崔先生没给他机会，崔先生也不是什么犯贱之人，见然熙说出此话以后，他便没再犹豫，对着那然熙讲道：好吧，既然你坚持如此，那么我们就只能还是敌我的关系。我离开这里以后，就会通知整个东北的野仙儿，把你们的一切情报告诉他们，祝你好运吧。然熙勉强地哼了一声，哼，后会有期。说罢他便颤抖地转过了身去。初一见状慌忙上前搀扶，他俩都已经失去的妖气，所以呢行动很是艰难。他俩向那林子之中走去，没走出两步，只见那然熙又转过了头来，他望着崔先生背后的方向，眼中浮现出了一抹悲伤。由于三人还都不能动，所以只能眼见着他们一步步的走远，最后没入了森林之中，再也看不见了。就在他们走的时候，上空的乌云方才平和了下来，张世飞只感觉额头一凉，滴滴答答的水声传来，下雨了。雨终于落了下来，落在这森林的中央空地之上，平息了烟尘，平息了战斗，平息了仇恨，平息了一切。这场雨刚开始的时候很小，只是星星点点的雨滴，但是没过多久就好像瓢泼一般，没一会儿那之前被雷炸出的土坑就积满了雨水，而张世飞一行人尽数浇成了落汤鸡，李兰英也被这场大雨给浇醒了，他也失去了气力，站不起身，只能在雨中哼哼唧唧的乱骂衔接。其实偶尔淋淋雨也不错。张世飞躺在了地上望着天空，虽然此时已经是清晨，但是入眼却还是一片漆黑，雨水淋在他的身上很凉也很舒服，这恐怕就是大自然的沐浴吧。也不知道为何，被这雨一浇，本来很是疼痛无力的全身竟然舒适了一些，就是雨水钻进鼻子里有些难受。也不知道为什么他又想起了十五，十五这个妖怪给他的触动还是很大的。雨水打在张世飞的脸上，张世飞想到十五说他父母死的时候也下了一场大雨，这可真像是一个轮回。张世飞想了起来，上一次这么尽兴的淋雨恐怕还是自己第一次和十五干架的时候吧，那是为了一条老狗，那条叫做皮皮的老狗也是死在雨中的，想不到今日十五死亡以后也下了一场大雨，这要怎么说呢？是冥冥之中自有定数吗？所有悲伤和触动都有一场雨陪着。张世飞觉得其实十五是有眼泪的，这雨就是，只不过现在的他已经看不到了，已经结束了，他的一生都伴随着无数的谎言，想不到临死的时候又被骗了一次。张世飞撒了这个谎，但是他没有感觉到内疚，因为这是他这辈子最成功的谎言。原来谎言也可以拯救一个绝望迷茫的灵魂，这感觉还算不赖。张世飞闭上了双眼，任凭雨水冲刷着他脸上的泥泞，丝毫不在意会不会感冒。他现在的心情很轻松，前所未有的轻松。是啊，结束了，都结束了。张世飞知道，等自己再次站起来的时候，所迈的第一步就是通往向往已久的生活。
之前东北三巨头所交代的事情应该已经算是半利索了，本来嘛，想想这就不是人类所能染指的事情，你让四个人去跟500个妖怪干架，现在听上去都像是天方夜谭。而那三个大仙当初也只是托付崔先生找出这燃溪的老窝，现在他们已经找到了，更阴错阳差之下消灭了500妖卵，完全就是超额完成了委托。想想那什么胡三太爷又有什么理由不兑现自己的诺言呢？哎呀，张世飞好久都没有这么轻松了，虽然最后还是让那燃溪和初一给跑了，虽然他们带走了妖卵结晶，但是要知道这些妖卵结晶的妖气已经被用了一半，更别说崔先生这个猥琐男那里还有数十枚的妖卵结晶，试问身受重伤的燃溪还能有什么作为呢？而且他俩的行踪现在已经不再是他们的事情了，自由野仙们处理，张世飞以后要做的就是彻底的脱离那身兽体，破除这四十二劫的诅咒，和梁韵儿过上梦寐以求的生活。哦对了，还有崔先生，他身上也有诅咒，如果破除了的话，估计就不用再练他那苦修了20多年的童子功了。嘿嘿嘿，想到了这儿，张世飞竟然又笑了出来。在雨中，他的笑容很傻，但是没人注意。雨已经下冒烟了，崔先生和易心星两人窝在灌木丛里，易心星则昂着头对着天空张大了嘴巴接着雨水。崔先生在一旁忍不住地骂道：“易哥，我服了你了，你这是练的什么功啊？”一心星喉结蠕动，咕咚一声咽下了雨水，然后对着崔先生呵呵一笑，有些不好意思地说：“你啥渴了，你喝不？可好喝了。”说罢这一心星又一次仰起了头，张大了嘴，雨水落在他的嘴巴里发出哗哗哗的声音。赶紧跟我边儿去。崔先生有些哭笑不得：“求求你了，别在角色扮演弹鱼了行不行？”张世飞听见了他们的谈话，心中一阵可乐呀，心想着还是他们乐天呢，这种生活态度是学不来的。想到了这里，张世飞便睁开了眼睛，雨稍微小了一些，打在眼珠上不那么疼了。张世飞感觉到自己的手指似乎能动了，于是他便握了握拳，叹了一口气，望着天空，心里面想着：“大雨啊，你怎么还不停啊？”张世飞明白，雨停了以后，他眼前的会是一个全新的世界，也不知道哈尔滨此时下没下雨呢。张世飞想到，如果哈尔滨也在下雨的话，那个女人是否也在窗前望着这场秋雨，等待着她的心上人归来呢？这场雨下了好久，但最终还是停了。说来也挺奇怪，这场雨过后，那些之前感觉到妖气的威胁本已经飞走的鸟兽竟然又都飞了回来，树叶落下的雨水滴答作响，不知名的鸟儿立在树梢又开始歌唱，似乎刚才的战斗本来就没有发生一般。也许今天的结局早在来到碾子山之前，崔先生就已经料到了。小白坟旁，从常天庆和他所下的那盘棋足以证明，崔先生很明白，阴阳相生相克，没有绝对的善，也没有绝对的恶，以此类推，没有绝对的输，也不存在绝对的赢，这就是人生，也是常天庆毕生的感悟。劈头盖脸的淋了一场雨后，张世飞的力气恢复了一些，等到雨停了，他便站了起来。很奇怪，胖子的后脑磕了个大紫疙瘩，却要比张世飞恢复得快，雨没停他就能起身了。崔先生当时见他能动了，便让他过来背两人去躲雨。胖子呼哧带喘的照做了，可是他当时走路都虚呀，自己是拽不动崔先生和死神死神的一心星了，于是胖子便没招了，自己躲到了旁边的一棵大树下躲雨。崔先生见他这德行，便气不打一处来，不断的骂道：“你个没良心的东西，自己在树下背雨，小心一个雷下来再把你给劈了。”我又不是妖。李兰英刚说到这里便脸色一变，没敢再吱声，似乎他也有点自知之明啊。崔先生的话当然不是认真着说的，他全身乏力，只有一张嘴能动，他也知道现在大家都半残，自然得多休息一阵，但是这空下来的时间也没意思啊，所以呢才有一句没一句的骂着胖子没良心。等到雨停的时候啊，易心星刚刚喝饱了肚子，只见他打了个饱嗝，然后纵身一跃便跳起了身。崔先生这个无语呀，
心想着这小子身体构造到底是什么样的，为啥恢复得这么快。现在除了崔先生之外，剩下的三人都恢复了一些力气，三个人搀扶一个人还是很轻松的。一场大雨把他们全都淋成了落汤鸡，内裤都湿了，衣服粘在身上很是不舒服，但这些似乎都已经不重要了。直到这时他们才想起来还有一个蔡寒冬在河边呢，于是张世飞和胖子两人一左一右搀扶着崔先生慢慢的向回走去。本集就为您播送到这里，欲知后事如何，欢迎您继续收听下一集。